我靠，为什么你要买这么多一样的东西？这每一把都不一样，它的重心是不一样。哦，但是这个的重心永远就是你横着拿也不累，博士特别贵，特别不好用。为什么用背包而不是用那种工具袋？像这种工具袋，看家里钱都花哪去了？大家欢迎回来我的频道，我是现在澳洲布里斯班的生活福利博主，我是贤娜。今天又请到了老公康康，怎么每期都是他？对，这期没人了。澳洲电工工具入门指南。这期视频呢，会从电工入门工具呀、国内工具和澳洲工具的对比，从国内买什么工具建议带过来，工具店的推荐、工具品牌推荐，还有老公的工具开箱。我感觉今天这期会很难，因为我完全不知道该问什么。如果在视频里问到非常傻的问题，大家全当娱乐，好不好？如果大家对澳洲电工的工具感兴趣的，请看下去。这是必须得有的。对，在那边这个牌子在那边啊，这个好贵，这个牌子都长得挺好看，我就觉得橘的、红的就应该是电工的这个长。越危险是吧？哎，这个是中国的 Unity。中文叫优德利，你可以找到这个跟 Fluke 一样功能。Eye Tester， 你说吧，这个多少钱？你看说的。400块钱。这两个因为它是一套的600多块钱。看家里钱都花哪去了？我现在都不知道为什么要 Fluke， 每年都要去校，就是校验，这个很重要。我就说它是人类第一个工具。为什么？不只是电钩，电钩你要装个灯的话，你架什么东西，然后你万一螺丝不太好上，或者是你得拔个什么钉子之类的，你那这都能用这玩意儿。10年了，这我一个其他的锤子没有，就这一把锤子，但是就够了。这个就是 Kmart 买，这 Kmart 自产的那个工具。对，而且当时就这些东西，螺丝刀，然后还有这个可以当个小扳手用，好像才20块钱还是30块钱。就是当时第一落脚，然后马上需要工具的。你看一个男的为什么落脚移民另一个国家马上需要工具啊？肯定需要，那电动工具也是很重要。还是这个是他最以前的这个叫就是 Milwaukee， 就是他现在这个工作就是 Switchboard Fitter 啊 Switchboard Fitter。那你们那儿的刚入门这些人，就是上班你必须要自己买的电动工具，然后再加最基本的锤子、螺丝刀。放入门的是不是现在？一个是 The Wall，Milwaukee。我之前用 Milwaukee 的这些的话 ，M12 就是12伏的。中国还有一个大家都认的牌子是博士，特别贵，特别不好用。特别贵，特别不好用。也当然 Makita 在中国叫牧田，它颜色太丑了。就是太丑了。你看这个袋子。啊，这怎么丑啊？在中国有产，其实不是很贵啊，可能大家就不会觉得它是一个好的牌子。这个电池呢是4安的，像Milwaukee 或者其他任何其他品牌都会说有大的电池，有的小的电池。大的电池就会重，但是他家做的就容量高的电池，他会做的差不多大小，然后重量也差不多，可能就差50克。这是我刚买，就是我上这个工，然后我才买的。然后因为我试了他们这个，挺好用的。是你同事推荐的吗？就是很多人都用，然后我就去买了。因为你们老要拿起来，对手腕是个帮助，并不是只是这样，是这些东西，如果下面加重电池的话，它的重心是不一样的。但是这个的重心它永远就是你横着拿也不累。重的那个电池重的话，你横起来你就。这个好厉害，我听懂了。就这么点东西，日本设计的，就是那么舒服。为什么要买2个？对，这2个是不一样的，一个是电钻，另外一个是 impact driver。因为这个你可以换所有 adapter， 并且它比较小一点。电工螺丝刀，澳洲这边是两个品牌，一个叫威哈，然后另外一个叫 Klein，K-L-E-I-N， 这2个牌子基本上螺丝刀都是20-30一根。这2只呢是日本叫 Vissel， 可以。如果大家对葫芦感兴趣了，今年盘葫芦人啊，他们确实做的很人性化，40-50块钱吧。一个是绝缘的东西啊。再一个就是电工的平口螺丝刀的话是要平的。为什么跟这有什么区别？你有一些 breaker 都有保护的，不要用手戳进去。如果用这个的话，你就把它拧坏了。哎，对，我之前发视频的时候，底下有很多那个老电工就说，亚洲的就是推荐日本的工具，因为比较符合亚洲人的手型。是日本真的做东西会考虑人，他不是考虑市场，就是跟那么有礼貌。看到产品就是有礼貌。
，apprenticeship 你刚开始做电工的话，你可能跑来跑去，随身的一些工具基本上都是拿一个背包表。这个长得很好看，McLaren 的 F1赛车，他们赛车那个德沃，我就觉得德沃的小配件不是他说多好用，是便宜。我这个颜值挂的，我就觉得是很好看。然后为什么用背包而不是用那种工具袋？像这种工具袋，然后你一个肩背的话，确实太重了。Makita 也有背包，他那个绿的男孩吧，哪怕他是电工，挣那么多钱，背一个小绿包，我也觉得挺恶心的。多少钱？就100多块钱吧。100多块钱，我觉得这个牌子就挺好看，就这个黄的、橘红的。这个就是威哈，这个但是这个应该是个假的，这个威哈。如果你买真的话，应该100多刀。它怎么能假？澳洲还有卖假的？我在 AliExpress 买。OK，这个50块钱也算挺贵的。因为这个功能很多，然后也可以拧那个螺帽啊，然后前面是平的呀，可以捏线啊、加线啊、剪断啊。Later， 功能很多，但是这个很不值啊。就是不要买，就是100多的那个也不要买，因为它太长了。这工具还是要专门的工具专用，尺子很重要。为什么要用钢尺？你那种剪尺，对，你钢尺是画直线用的，你卷尺只是量距离。engineer 的三角尺你还得学。那你这些钳子你认识啊？不认识。我要不是为了拍视频，我真的没有必要认识这个东西。我靠，为什么你要买这么多一样的东西？这每一把都不一样，没不一样颜色。你看这个黄的，这个蓝的，这个。如果你是出门电工，这一把就够了。台湾制造，台湾牌子，这叫 cross cut。OK， 你可以看这种钳子是我们经常用的，这个口这种就叫 channel cut， 铡刀式的。但是这个呢就跟剪刀一样，我以前从来不用这种，它又能包线。如果是平口的话，那跟这个有什么？这不也是剪线的？这个叫 flush cut， 你要把它剪齐，然后你用这个去剪皮的，你会多出来一块，但是如果这个的话，它会剪到根儿，就非常根儿，然后它就会平。这就是简单的剪线和包线，我现在的工作用的最多的。它这个手是昨天还是前天，上面有一些咯咯楞楞嘎的，那是为什么？我也不知道，那有可能是这个，也有可能是它给扎的，因为这个太尖了。干活不能戴手套。我们铝电线是这样。我看我视频有很多国内要来的小伙伴，或者是从国内淘宝集运的，你觉得有什么东西会建议在国内买？消耗品嘛，小配件啊，然后就是特别便宜，但是又没有什么质量要求的。这个是他从AliExpress 买的一个东西。这个 Impact Dry 就是这样插进去，然后你就可以放在包外面。这好像几块钱？这儿卖20啊。那这个东西你是 AliExpress 买？在澳洲做这些，无论电工还是所有这些垂直工作。有一个非常好的东西，就是你其实不带工具也没什么，因为你到了工地需要什么东西，你可能就近要去买。他之前的那个工作，就是如果大家对之前他的工作感兴趣，可以看上一期视频，我把视频放在这儿。去那个工地干活的话，你就有时候真的没有在手边，他也不可能回到 warehouse 去拿，所以他们都是挂账，去到就近的那个店里，他知道你老板是谁，你的大工是谁，你都不用付钱，你拿了工具走就行。电工店或者是水工店，然后他就是水管，比方说管子，他马上就给你打个invoice。大家都知道，水管工还是电工，就是木工啊，很贵的，1个小时100多块钱。对，所以不能浪费时间，就赶紧弄完了就。澳洲的工具店推荐，AliExpress 是 Zippo 的，因为你没有实用性，也没有意义。然后有点质量要求，就去邦尼买。邦尼是澳洲的一个，我就会说白安居是女人的丝芙兰，Sephora。你在这儿的话，至少还有保修。保修，对，有保值。还有工具店，我先跟你说一下，一个是邦尼，一个是 Cine2， 这是昆种啊。阿德的时候有个。阿德莱的 Element2 在我们走之前，好像 Cine2 也进去了。第一是 Trade2， 无论是质量还是 Cine2， 确实是。就是我一个门外汉进去，我就感觉它分类很明确，然后长得就是也把它摆得很立整。对，然后你就很舒服，但是便宜你就去邦尼。还有Toto2， 但是他们是铺的最多，店面多。Toto2 你就不用。我刚才说的那个，就像锤子这种东西 ，Big W 和 Kmart， 然后都会卖锤子、螺丝刀。差不多，这就是这期视频的所有内容。过了半年、1年，等着就是再进入这个行业长一点，我们再做一期工具的进阶视频。我看有很多墨西哥电工、新西兰电工，大家可以看看，如果你手里有很多好的工具推荐或者好的品牌推荐，老规矩，有什么问题点赞、关注、留言，谢谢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